广西容县，地处桂东南，是西南地区通往粤港澳地区主要枢纽，与广东西部毗邻，区位优越，交通便捷，山川秀丽，历史悠久，人文荟萃，名胜古迹众多，素有人杰地灵之美誉，旅游资源十分丰富，尤以三明景区闻名于世。杨贵妃原名杨玉环，容县十里乡杨外村人。唐朝天宝年间，四门助教徐子珍撰写的《荣州普宁县杨妃碑记》，完整地记录了杨贵妃为荣州容县今十里乡杨外村人。1998年，在真武阁东面贵妃梳妆楼遗址修建了贵妃园，该园是根据唐代杨贵妃一生的传奇故事而建造的仿唐古建筑，各组建筑物内采用仿真硅胶人物像，重现唐代贵妃出世、册封贵妃、贵妃醉酒、贵妃起舞、妃子笑等景点，让游人观赏杨贵妃一生的传奇故事，是令人回味无穷的历史人物游览园。真武阁被誉为天蓝结构，与岳阳楼、黄鹤楼、滕王阁合称江南四大名楼。1982年被国务院定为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。1573年建成至今已430多年，是名楼中唯一一座没有进行重建而完整保留至今的一座。全阁为纯木结构，通高13.2米，面宽13.8米，进深11.2米。不用一件铁器，以杠杆结构原理合理协调组成一个优美稳固的统一整体。二层楼的四根大内柱虽承受上层楼板、梁架、配柱、格瓦和集市的沉重荷载，柱脚却悬空不落地，是全阁结构中最精巧、最奇特的部分。我国古建筑学家梁思成教授说，容县真武阁的杠杆结构在建筑史上是一个罕见的例子，依靠这种杠杆作用来维护一座建筑物的平衡是从来没有见过的。都桥山又称南山，方圆36平方公里，位于容县石寨镇境内，距荣城南约10公里，以山是一尊佛、佛是一座山而著称。道书将其列为中国36洞天之第20洞天。庆寿岩景区是都桥山的一部分，位于都桥山西部，面积约4平方公里，是一个融自然景观与宗教文化为一体的旅游观光区。暗河佛缘漂流是景区第一个景点，乘船逆流沿洞而上，左边是一幅长50米、宽1.6米的浮雕长廊，气势宏大，惟妙惟肖。右边有笑佛、吉祥鲤鱼、小和尚念经、南海观音等小景，每一个小景便是一个典故。乘缆车登山可到达距山脚230米高处的500罗汉堂。相传佛祖释迦牟尼传道500弟子，称为500罗汉。500罗汉形态各异，是一个人生事项的多侧面反应。500罗汉堂往下走即到庆寿岩禅寺，它为佛教禅寺，明清以来香火鼎盛，一派生平景象。山崖壁上的景点叫金佛大字，佛字高108米，宽88米，为世界之最。佛字就书写在这巨大的坐佛山上。园内有4座亭阁，一座福寿桥把相关亭阁连接起来，象征着能给人带来福与寿。经过9曲桥到达望佛亭，面向大佛字可虔诚祈祷美好人生。植物园上方是南山阁平台，是杨贵妃专场歌舞演出的地方，婀娜多姿的演员们在这里尽情表现杨贵妃生平故事，为游客一日游兴再添欢乐。在这里您还将品尝到肉质细嫩的沙田柚。广西容县以其灵秀的山水、深厚的历史文化底蕴、得天独厚的旅游资源，发展成为广西旅游的热点线路之一。
吸引着越来越多海内外游客到此寻幽访。